据我了解，卢家军并非一块铁板，尤其是丁成义的部队。他们部队的官兵大多都是穷苦孩子出身，而且他们是有血有肉、有思想、有情感，是一个有着中国良心、基本准则的部队。那你的意思是？我的意思是，既然我们待在这里也出不去，跟组织也联系不上，那我们唯一能做的就是把他们的部队变成我们党的部队。 这可怎么可能啊！很有这种可能，有可疑，有可能。你直接说。第一，丁成义不一直想让我们当他的官来管理我们红军吗？那我们就顺势而为，搭建出一个桥梁来共同做丁成义的工作。还有就是，马上就要到潼关了，要碰到敌人了，我们要抓紧和我们党组织取得联系。当然，最重要的是，在抗日的战场上，我们红军要有实际行动，向丁成义表明。 我们才是最坚实的抗日力量。对，好，我算一个，我愿意同你一起做这个事情。算我一个，我能加入吗？齐闯的加入太好了，因为他对丁成义再了解不过了。哎呀，齐闯，赶紧把这事儿皮换了去吧。哎，走走，你都卡住我了，这换成他父亲去。团长。 这事儿就这么完了。问你们，这啥地方？宝鸡呀。我们是不是从宝鸡坐火车，一天就到西安？到了西安，也就是到潼关了。对啊，是啊。能害一步之遥，不能前功尽弃。你这么做到底是啥意思啊，团长？啥意思？你不懂啊？我上为国家，军人就应该保家卫国，下我要对得起你们这些跟我浴血奋战的兄弟。 可是这跟处理齐闯的小子有什么关系啊？是啊，团长说心里话，我真想一枪崩了那家伙，毕竟他在我手底下干了这么久，我却没有发现。大伙，别啰嗦了，我这么做为啥？就是为了多一个战士，多一份胜算。成毅。 我得走。嘿，陈毅，你至于吗？跟我还动枪？我得走。真是好良言难劝。好了好了，我不说了啊。我还正要通知你，你呀，马上就得走，而且是必须走。 啥意思？这次你想不走都不行了。共产党正在瞒宝鸡城的巡找你们，眼看就藏不住了，只好放你们走喽。那意思我们就可以走了？明天一早，兵遵火车站。胖子，刚才差点没把你给毙了。 哎呦，火！哎呀，老公，别给我背起来了，小米啊，看什么事儿这么高兴啊？终于弄到天下大鬼子了，我能不高兴吗？而且还是坐着火车去。哎呀，不是你美什么呀？你看这骑，有着功夫把这骑给补补，你搁那破车什么样，还这使劲摇呢？哎，就说啊，那个我听说火车要比马车都还要快。那当然啊。 关键是火车上的，你说它是燃的这个火，对不对？把我们烧掉了。行，肯定那个烧不住啊，那叫动力。你爸说啊，以前你就没有坐过火车噻？是是是，我没坐过。哎，老陈，你坐过？我也没有坐过。你说这个火车，我们是骑着还是背上来，还是钻到它肚子里头来？我跟你说，你不管是骑着还是钻着。 反正有你熬药的劲儿不就完了吗？这是火车上的有火正好熬油啊！哎呀，行了，一把抓我告诉你，你就服。到那儿千万不能丢人，你要注意组织纪律行。啊，你知道那西安是个好地方，那是个古都啊，几代君王都在那儿建都，是是，知道吗？那城墙，哎，听那意思，老天你去过？他肯定去过，感觉他去过。我没去过。
他是爱看书吗？在书啊，对他爱看书。不是你没看过，你说他妈染的慌。对头，我这说什么？那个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到了西安，就离延安不远，是不是大姐？是，嗯，哎呀，对，其他地都有了。一会儿说，一会儿。上去，立正，向左看齐，向前看。报团长，全团集合完毕，请巡视。出发，是。全体队长。向左转，出发！两位，怎么还敢打那面旗子？哼，这是丁团长的治军之道，咱们可搞不懂。哪面旗子能壮胆，能杀敌就打哪面。程毅啊，我还是那句老话，不能只考虑军事，也要考虑政治。下面就是西安了，这一站可是有八路军办事处，你们可要处处小心。胖子，你也别忘了前几天我说的那句话。我祝你马到成功，凯旋而归，我把庆功宴给你备好。等着你，等着我。哎呀，嫂夫人，一路辛苦，诚意交给你了。啊，好，再见，黄旅长，陆旅长，再见。龙兄，你到宝鸡来，我照顾不周，多包涵呐。哎呀，哪里哪里。黄旅长，你太客气了。龙兄啊，你那两个团已经上车了，加上程毅这个团，三个团的车皮我可都给你准备好了。感谢感谢，龙兄牢记在胸。行，我送送你。还是国会长官想得周到，重感情啊！啊，咱们一到这儿就把咱们安排在这儿了。王长官向来如此，不过我们到了，他人呢？喊马，说是一会儿就到。现在，八路军办事处的人正在那车站赶呢。啥？现在？他们怎么知道？哼，共产党耳朵长着呢。不过，幸亏卢司令运筹帷幄，把咱们到达西安车站的时间说晚了一个小时。这会儿啊，那些八路军办事处的人就在车站等着呢。还是司令有远见。司令还有什么嘱咐？最大的嘱咐，千万不能让共党知道了我们队伍里这些红军。这里是西安，你们就在这里住一夜，明天一早就开吧。他们就是发现了又能怎么样啊？发现了也带不走。发现了，你的这些红军就保不住了。这是政治，我管不了那么多，抢我的兵不行。所以无论如何不能让中共找到他们，即使到了潼关之后，你也用所有的力量来防范这些红军。啥意思？他们还要追到潼关去啊？什么时候共产党做事失败了会彻底放弃？你看着吧，到了潼关你的麻烦事少不了，因此你要把所有的力量都放在防范红军身上。
共产党是很难缠的。陈毅，知道了吧？你想抗日，可人家并不一定领你这个情，所以咱们千万不要热脸贴了冷屁股，最后反叫人家给戏弄。无所谓，只要我能打鬼子，其他的什么我都认了。吃吃吃啊！陈毅，我听说你一直要提拔一个叫刘一手的当排长，还听说你在宝鸡林出发前让你受惊吓。谁呀？嘴这么长，这么点小事儿，卢旅长都知道。都是那边人干的吧？旅长，在我的旗下，那就是我的人。我如果不相信他们，我还怎么带着他们去打仗？但是，当排长不合适吧？依我看来，杀你的人，你就要杀一儆百，以儆效尤。我自己有主意了。陈毅，将在外，军命有所不受，但是也不能让在家的军不安心吧？卢司令不安心，你觉得呢？啊，我就是提个醒儿。明白。好，但是。不管怎么说，我们这都是为了你好。我心里有数。郭大姐，您说需要去车站检查，我陪您去了。您这一辆一辆的查，您下午查好几辆，这不都没有吗？啊，您不能听信谣言啊！这我们部队里面怎么可能有你们的人嘛？消息的时间可能有误，但是我相信，消息是有根据的。希望我明天。还能够继续检查。随便您，检查证不是给您的吗？可是啊，我们真的很忙，那个就不能陪您了。如果明天您在车站真是找着人呢，您跟我说，我一定把你们的人让您带走。行，有你这句话就行。那叔父远送啊。收到最新的消息，那支卢家军已经到了西安了。不可能，我一直在车站呢。太可恶了，他们放出来的时间就是假的。您赶到那儿的时候，他们已经就进城了。那他们现在哪？我也不清楚。现在西安城周围驻军太多，到处都是军队，不好查呀。不过倒是有一个消息。讲。听我的同志们说。行营跟卢焕昌关系密切的几位将领，要在西安饭庄设宴招待人。听口气，好像是接待四川卢焕昌那边过来的人。现在赶过去，正好堵上。你和李明，马上去西安饭庄，给我盯着点。大姐，您不去啊？要去西安饭庄，只能见到卢家军的长官，可是见不着咱们的同志们。再说你们一去。必定打草惊蛇，他们马上会组织藏有我们同志的那支部队连夜出发。是啊，那怎么办？去潼关一定要路过三十里铺，我和小赵马上去三十里铺，在那儿等着他们。咱们分头行动，走。走。二位长官，不好了，出事了！怎么了？八路军办事处的人追查过来了，他们也不知道怎么晓得你们就住在这儿，正好在大厅碰见我们几位长官，
几位长官正在和他们理论，不许他们乱来。长官们又叫我偷偷地带你们出后门，火速出城奔潼关。陈爷，你带上你的团先去潼关，其他的部队我带着走。我先在这儿多待上两天，拖住他们的注意力。放心，他们查不出来。从西安到潼关有几条路？长官，您的部队不是住在柏树林吗？离南门近，我建议不要直接走东门，太显眼。出南门，绕城而走，然后一路向东，越过三十里铺就安全了。就这么干。那我先走了。丁团长，这边请。司令的抗日先遣团到潼关打鬼子的，还不赶紧放行？你是？我再说一遍，我们是五州抗日先遣团的，你们是干什么的？没看老子赶路了吗？我奉西安行营的命令，有权检查您的部队。检查个球！老子去潼关是去抗日，是去玩命，轮得到你们检查？这个检查令是国共双方代表共同签署的，应该违抗命令，后果自负。好，您是一个个要给我们相面呢，还是得我们都脱光了让您挨个检查呀？请你注意你的言语。检查。怎么样，没您要找的人吧？我们是不是可以走了？不对呀，你这哪是一个团呢？最多也就是一个营。我看您也是穿军装戴军帽的，怎么什么都不懂啊？这部队哪有不吃空饷的？不吃空饷，老子当什么兵发什么财？狗屁不通！出发，前进！快点，让快点，来，快点，后面飞车。骆驼还多远？团长，团长，你看啊，咱们现在是在这个位置。嗯，咱们翻过这座山，继续往南走。这张彪子他们可美了，他们可以轻轻松松地到达潼关，咱们倒好，为了这帮红军，这走的是人道。团长，至于？咋不至于啊？不怕一万就怕万一啊！咱大路小路咱都不走，咱从没路的地方硬趟，我看还能找到不？不过大骆驼，还是要加强警戒啊！放心吧，团长，彪子他现在不在啊，我这提着劲儿呢。嗯。还是还挺甜啊！来，骆驼你尝尝，走，上去看看这山泉啊。嗯，来，好你个丁成义，你是真不累。医生，刚才我四周仔细看了一下，这地方好像不太容易跑。啊？又要逃啊？对啊，那逃就逃呗。哎，绿叔，要不然的话，咱很有上回的老办法。我靠着红旗吸引他们的注意力。你要回葫芦沟？我当初最后悔的就是没跑过你。我不是你该抢的不行，不该抢瞎抢。不是，我不知道什么是该抢的，什么是不该抢的。哎呀，你就啥子都不要想啊。潼关在东边，咱奔南边走。这到哪儿了？这到秦岭了。
刘医生，你说那个丁成义他是不是走迷路了？你会迷路，他丁成义绝迷不了路，长着毛比猴还精呢。对对对，刘医生说的有道理啊。哎，对对，你快给我们说说到底咋回事啊？跟咱拉链一样呗，怕他们红军主力部队找到咱们，绕着圈的跑。那怎么办？哎，要不咱们这样吧，咱们不走了，或者咱们现在直接往回走，也许能碰上大部队。不是往回，往哪回啊？回西安。哎，行了，回哪儿都到秦岭了都。不，这么着，待会儿看我一摘帽子，你们就过来。好好。老谢，你注意安全啊！走，老妹，快了，快了，快了。哎，刘医生，下刘部长，马上就准备出发了。等会儿。哎，八路军同志，这儿呢，这儿呢，我们在这儿呢，找着你们了，在这儿，八路军同志。我们都在呢，都在，都在呢。八路军同志，干什么你？哥找着八路。瞎吵吵啥呀你？八路军还能追到这儿？眼花了？你耍我是不是？刘一成，没有，小心我关你禁闭。没耍你，我这两天做梦老能梦到组织们找到我们了。那就梦游呗。那不是梦游，就是因为老在这山里山沟里绕过的。哦，是那什么，潼关应该是在东边，咱们老往南边走是上哪儿去？啊，对呀，这是往南，你看翻过这座山，我就准备搞一个大的山地作战演习。山地作战演习？对，那打鬼子就来不及了。那就是打鬼子的一部分。那时间也不对呀、啊，那打鬼子快打过来了！行了，别磨叽了，大骆驼啊，在整队出发，是没磨叽。好了，来，刘一成，刘一成，不不，赶紧回去！我骑个队过去，不是，我不不，赶紧回去！我掌柜，我这玩意儿不打鬼子，我哪儿都不去。绿叔让他们过去，过去，快快快，过来，过来，快快快，都过点人，快，哪儿都打不去，赶紧！干嘛呢？让兄弟们把枪都收起来，别动不动就拔枪，都是自己家兄弟吗？干啥玩意儿？我就问。哼，同进兄弟们，你们这是要干啥呀？啊？一把抓啊！你不玩霹雳针，你开始玩镰刀了？我可砍柴，砍柴。好好砍柴，气势汹汹的干啥？王九福，你嘚瑟啥你？不是，我得保护刘一手啊。保护什么？我打刘一手了，还是骂刘一手了？哎，你没欺负我，你没打我，也没骂我，但你骗我了。我啥时候骗你了？你没有去潼关呀、啊？你在这瞎绕。潼关在东边，你让我们南边干什么？我不跟你说了吗？我要搞一个大的山地作战演习吗？不是，我不也跟你说了吗？来不及了吗？鬼子快过来了呀！还有就是，你不是一股神吗？你说我们家亲戚来找我们，你非拦着不让我们见。啥亲戚？就是我们组。对，等等，我知道啊。是这样，咱是军队。对吧？来那么多亲戚，什么七大姑八大姨，我招得起吗？拖家带口的，还打不打仗了？对不对？不是，行了，不一股神儿，你是一股神儿，大骆驼，不是，在整队出发，是，好了，都回去吧，不给我回去，不让他们打鬼子，我哪儿也不去，回去吧，去，去。团长，刘一手，你们这干什么呢？吵什么呢？你不知道什么叫他不知道？他可不知道吗？你看情况是这样，这样一回事。我跟刘一手往南去作战，潼关翻过这座山，我要他俩瞎绕，我跟他绕山地作战演习。可是你们红军关键时候总是磨磨唧唧掉链子，这我怎么带你们大龟子？而组织找咱们呢？组织，这是我刚才说什么？组织找咱们呀？真的？真的？在哪儿？在。我猜的这花这么漂亮，在哪儿采的？啊，在前面，在前面，在前面，我亲自带几个兵，这个多采点吧，采多点，人放马。团长，你要是真想采花，
你就应该带着部队直接去潼关采。哎，对，组织好像就在潼关。团长，集合部队，掉头，去潼关采花。去！从目前的情况来看，西安行营和卢焕昌是串通一气的。可是他们自己是不会承认的。管他们承认不承认呢，想想咱们这些身陷囹圄的同志们，我们就应该一直追查下去。他们是不应该承受这样的苦难的。好，你准备怎么做？卢焕昌这支抗日先遣团接下来要到潼关去驻防，我自己去一趟摸一下底。经过车站这次检查，我们不太好再进行直接的追查。你要我明白，毕竟我有多年地下工作的经验。大姐，你责任重大呀，一定要找到他们在卢焕昌部队的证据。只要我们有了证据，就可以光明正大的跟他们打这场官司。刘一手，嗯，少有啊啊！没想到这次他给咱们红军安排的住处看起来还不错，不错吗？啊，我怎么没觉得？啊，再看看，看看。别说，这位置安排的有点意思。什么叫有点意思？你看，咱们什么时候住在过这么中心的位置啊？前后左右都让卢家军围着，这还没意思。你还别说啊，这还真的有点意思。有点意思啊。太有意思了。诸位，我们终于到潼关了。出关出关，关就在眼前了。大家看啊，根据上方指示，我们旅将担任从花园口到三河口沿河防务任务。听说小日本鬼子已经到了黄河对岸了，所以我们要做好沿河阻击日本鬼子的准备。团长，这也算潼关呀？这离潼关县城还有20里地呢，这就是个村子。你啥意思？你要住县城是吧？你要吃喝玩乐找女人？张彪子，你看一看啊，这是咱们的防线。如果鬼子上来了，我看你们谁敢拖我的后腿！团长，只要时候一到，我们绝对不会给你丢人。关键还有个问题啊，红军的问题。红军最近没有闹腾。他不是闹腾不闹腾的问题，是他们的上级啊，大致已经发现这些红军在我们这里的情况。哎，上次在西安火车站，如果晚一步，那就让他们发现了。他们的组织绝不会善罢甘休，会继续寻找的。所以我们要做好准备，要外紧内松。外紧内松？不明白啊！来来来，看着啊，我们要在红军的驻地啊，至少给我布置3道防线，不能让可疑的人进来啊。村民要进来呢，一定要开具路条，
投亲靠友的想进这个村子，必须由村里的人领着进去才行。是。还有啊，那个大骆驼，你看啊，你不能让他们夜里边不哨。当然了，你也别设岗，关键是你要在他们住的院子周围要设置暗哨。听懂了吗？懂了。不是，关键是你不能让他们察觉到。用得着那么费事儿吗？不就是他们原来的队伍要找他们吗？爱找不找，要我说，那找着了想带走就带走呗，好像咱巴不得他留下似的。嘿，想走就走，以为我这是啥地方大车店啊？哦，好吃好喝供着他们，给他们治病疗伤，发枪训练，这到了黄河边了让他们带走。我丁成义还没干过这种赔本的买卖，对吧？哼，怎么样，都听明白了吗？没明白。还有啥不明白的？别的都明白，就一点没明白，为什么到了这儿以后就不让我们放夜哨了呢？这儿是潼关，潼关知道吗？地势险要，敌人摸不上来，逃兵也逃不出去，团里边设大哨就行了，你们就别上哨了啊。原来是这样啊。哎，你小子这是啥反应啊？你小子就是疑心太多了，知道吗？我们团长就住在你们旁边，对你们够放心的了。谁疑心太多呀？我最放心的就是咱们丁团长了。哎，行了行了，不说了，我走了。啊，来，大夫，咱送啊，送。不小心搞得煞名堂了。行了，就别送了。那就不远送了。哎，别再瞎盘算了啊。放心吧。这事儿有点不对。哪儿不对？以现在咱们的这个驻扎方式，我倒觉得是这一路上看管咱们最严的一回。有意思吗？哎，啥意思啊？看来他们是要对咱们下手了。他敢！不过，根据丁成义的为人，我想还不至于吧。怎么不至于啊？我以前在团部干过。其实每次不管咱们住在哪儿，咱们红军的驻地都是丁成义思前想后才决定的。他的总体原则是这样的，既有利于对咱们的看管，又不让咱们心里有什么芥蒂。但是这一次他自己都很紧张。他不是和我们住在一块儿吗？对呀。这说明什么呀？一个驻地被一层一层保护着，肯定是这个部队的首脑机关。咱们现在就在丁成义团部的附近，说明咱们被一层一层保护着。我同意齐闯的说法，毕竟齐闯在丁成义身边工作过，他对丁成义的做事作风是最了解的。如果这么一说，不让我们上夜哨会是个不祥之兆。如果真是像齐闯说的那样的话，这奇怪了，你说这一路上那么多的荒山野岭，他们要动手早就动手了，为什么偏偏到了潼关，离前线这么近了？这一定是中间发生了什么变故，但这变故是什么，不得而知，需要我们自己动手去找。对对对对对对对啊，得找找找找。丁长啊，那个你发没发现你们到了潼关以后就特别慌。慌啊？谁慌了？我慌了吗？您能不能告诉我实话？我哪儿没说实话了，刘一手。哎，咱俩都是军人，这军人是有纪律的，有些事打死也不能说，知道吗？知道。打死了肯定就说不出来了，没打死，不是你就告诉我们到底谁想向我们下手？谁能对你们下手啊？我告诉你啊，在我这心里面早就把你们当自家兄弟了。你回头告诉兄弟们，让他们别瞎想，这鬼子毛还没接上一根呢，怎么能自己兄弟乱了套呢？我知道啊，我说不让他们瞎想，他们也得信呢。你让我们都包围在中间，然后你还不让我们上夜哨。
你说是不是？那个，别瞎琢磨了啊。这事儿过一段时间就好了。行，我还有事儿，我先走了。你可不能骗我们啊！谁骗你了？我可不是刘一手啊。你是大骆驼，你指定是骗我们了。走吧，走吧。我们回来了，回来了。他怎么说？人是挺实在的，就是打死都不说，爱说不说。只要不让咱们现在去死，他葫芦里卖的什么药，咱们早晚会知道。我觉得老程说的有道理啊，就算他们现在想杀咱们，咱们也没办法，对吧？这就是，所以说该吃吃该喝喝，等死吧。啊，等死。哎呀。看来我们是吃了砒霜上吊，死定了。哎呀，没那么严重啊！睡觉了。大骆驼，你就这点本事啊？哎呀，这种事儿，你说刘一手这种人，他咋能不活动心眼儿呢？团长。你说他们要是再问的话，那我该咋说呀？咋说？干脆再给他们加一点。啊？还加？对呀，既然怀疑了，那就让他们怀疑吧。但是为什么？绝不能让他们知道，听见没？向前干！扎西。队长，全体都有，大家注意了，我今天过来是宣布一项团里的新命令。这里是潼关，情况比较复杂。从今天往后，没有团长的批准，你们当中任何一个人都不许与老百姓接触，违令者军法处置。营长。我能问一下为什么吗？为什么？我刚才不是说得很清楚了吗？这是潼关，又是前线，为了避免发生意外，跟咱们的老百姓聊聊天、说说话，能发生什么意外？少废话，执行命令。小福，来。喂，你干什么去？刘一手，你干嘛去啊？找你们团长去。臭小子。哎，哎，刘少，哎，你在这干什么呢？不去练兵，也不去上课。太太最近气色不错，过挺好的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没啥意思，就担心，怕哪天团长心情不好了，就把我们红军彻底抹掉了。你这话有根据吗？有没有根据这事儿，你得问团长去啊。那军心躁动，反正对谁都不好。哎，翠娥，哎，走，回去。你能跟我说句实话吗？啥意思？我一直在跟你说实话。在西安到底发生了什么？到了这儿又发生了什么？你为什么这么安排红军营驻地？我这么安排是有我的道理的，这是正常的安排呀，对吧？每个营有每个营的驻地，对吧？你就不能跟我说句实话？这不光是我的疑问，也是所有红军的疑问。如果你不把这个问题说清楚，你没有办法跟红军拧成一股绳。那么严重？当然了。要我说，你们这些人啊，就是瞎在那较真儿。这到了潼关了，对面就是小鬼子了。越是到了这个时候，你越应该把事情说清楚。我说的不清楚吗？你明天要跟刘一手见面吧？嗯。刘一手在红军当中，应该是掌握政策最灵活的人。如果他都接受不了，我觉得你也过不了红军这一关。
程毅啊，我倒是觉得，既然已经到了潼关，你应该把你内心的忧虑和苦恼说出来，和刘一手共同面对。你自己考虑考虑吧。对了，你这身军装也脏了，拿回去洗洗吧。好，你给我洗啊。团长，太太要给你洗衣服。他就那么一说，能给我洗吗？能。还是你洗吧。太太洗多好。这太太每天那么辛苦，啊，不懂事儿啊你啊，还是你洗。行行，你也挺辛苦的，我自己洗。啊，这两件衣服，团长，还是我洗吧。行了行了。如果我在漆黑的长夜想起你，是你北斗般的目光在鼓励，我会把你的期待化作前进的勇气，也会用你的手臂举起我战斗的武器，让我们一起出关所向无敌，将敢于结成生死兄弟，凯旋的曙色中找到生命。